你给宝宝猜啊，宝宝的脸好囧哦。宝宝猜草莓，快点。宝宝，你要吃草莓吗？妈咪采给你吃好不好？还是我来采呢？一只手转哦。我也一只手啊。他给我们这个当然就是一只手。好乖。哎、欸，你这个没有到很熟吧？开心哦！看这里有一颗草莓。宝宝，你要不要吃？啊！要近一点，吃快点。快点，吃啊！还要吃，塞过去，好吃吗？哎，你看，宝宝，你快点采草莓，你会采吗？小公主，手在干嘛？在转，转什么东西？采草莓是要用转，不能用拉的。哇塞！昨天你跟那个，就转一转就掉下来了。对，那个国成哥昨天有讲。讲什么？他说今天要早上采草莓，晚上种草莓。爸爸，好吃哈！台湾草莓露。虚房湖采完草莓咯，现在大家在买草莓。看到好辣了！爸爸吃几个？你吃几个？宝宝吃几个？吃几个？吃几个？鹅掌村，噔噔噔噔噔，后面有一个国王，国王在哪里？我们现在要走一个桥。难得我走桥没有一点点的恐惧，是真的吗？是幻想吗？哇，这里有一个不知道是什么的溪流，这边是白川乡，还没有进去。那录什么？你那你现在干嘛录影？嗨，国王，国王，这里好多观光客，因为河掌村就是要看这个茅草屋吧。啊，爸爸嘞？还想脱？不可以脱，冷冷冷冷，太冷了吗？直接冻死，带一张。哎，我自己哎，呀，所以这边要参观的就是这个茅草屋，没错吧？手是不是有点发紫？所以我就说把他的手藏起来啊。我们是不是就是要来参观这个茅草屋呢？哦，老公都不理我。你有没有拿好暖暖包？暖暖的哦，暖暖的，爸爸有没有说暖暖的哦？暖暖的哦，爸爸。来到鹅掌村，可惜没有下雪，不然下雪应该很漂亮。没有下半点雪。啊！冰冰的，你遮到他的脸，他都会不开心哦。冰冰的，不可以吃。冰冰的，这里真的很美耶！我宝贝制服住了。
这应该就是导游说的民宿了。他说这边只有两个民宿，是吗？他说民宿是大通铺。其实没有人讲话的时候真的很安静，都会怀疑这里到底有没有人住欸。其实是有的。我们要回去集合了。是什么呀？好可爱哦，感觉是他们传统的话欸。我们现在要往合掌村的展望台，从这边看下去其实就很漂亮欸。后面这边有山，但是我们要走到最高的地方去。可惜没有下雪。爸爸，我们要去展望台，看前面。叮叮叮，有没有说暖暖包？来过合掌村哦，宝宝。我们已经帮你打卡了，好吗？我说合掌村，合掌村。哦，这边下面通通都是整片茅草房。快一点，再快一点，到那个井。爸爸。对，这里就是。你到那个井。来过咯，爸爸，合掌村你来过咯，你没有耶耶，爸爸耶。爸爸，爸爸你在哪里啊？爸爸你在哪里啊？爸爸是合掌村，合掌村。村。爸爸爬山路辛不辛苦啊？哎呀！爸爸，爸爸，喜欢叫爸爸。刚好被你录进去你的拖地了。没有，他有这两个。来，爸爸。按两下是回中呢，按那个空白的两下是回中。没看爸爸。爸爸。爸爸，你看爷爷带你，爷爷带你。你看爷爷还背着你，你看看这样对吗？你看，以后要不要孝顺？啊！妈妈，他想下来走了。你要走吗？他说走哎。要走吗？你要走是吗？要走是不是？下来走。哎。好了吗？开心什么？你在开心什么？你在开心什么？不知道他故意的啦，故意这样子。那玩蛋玩荡秋千。那玩，因为有时候这两个人一起拉起来，这个脚在。啊。合掌村要拜拜喽。爸爸。有点像石头桥。你牵着我帮他录一小段啊。爸爸，你要走桥喽。